主料芥蓝500克，辅料日式酱油、芥末酱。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芥蓝择取老叶，洗净，切除老的根部，开水中放油和盐，把芥蓝焯出老且沥干，小碟里放日式酱油，挤上芥末酱作为蘸汁，抽好的芥蓝装入碟中，淋上酱汁或者食用时将取亦可。烹饪技巧：捉芥蓝时开水中放油和盐，可以保持芥蓝的翠绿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